这个直线加这个曲线的一个教程。先按回原点，按菜单，花样编辑，先那个按方向键给它移到起征点。确定，到了起征点就按个确定。先把那个直线打出来。确定，这条直线打完了，现在就打这个曲线。这个曲线不能像直线一样一条线打到底，要给它用笔画一下，给它分一下段，分这样子。然后在触摸屏上选择曲线，这个自由线就是曲线，不要选中间几个，选这一个，就正常用就直线跟那个曲线啊。然后点确定，然后还是按方向键给它移到下一个点来。到了这个点之后，按下确定，然后再到下一个点，再点确定，再到下一个点，再点确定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放小，放大一点看，放小一点看，这里。看到没有？然后还是到下一个点按确定。这几个点已经定出来了，然后再多按一次确定，是否生成原型资料，然后点是，它就生成原型了。然后再从这里，后面又是直线嘛，再选条直线，确定。按这个加号把图形放大，让这个线接起来，接准一点。看这个十字小光标会移动嘛，然后重帧，往这边重几帧，重个4帧5帧就可以。然后确定，缩小一点看一下，是不是这样子的？然后完成了之后，按这个文件夹，然后再点这个回到原点并退出，然后给它保存一下，试一下。